现在我们来实测在黄昏的时间，在目前有点阴天。那在这种情况比较阴天的环境之下，开启夜视的一个效果。那现在目前是开启夜视，那夜视来讲，对这个整个画质的一个摄取的话，是不是有产生一些变化？待会我们来做一些实际的一个了解。那我们现在的话来做一个持续的夜视开启的这样的一个动作。那实际开启的这个动作之下的话，我们会经过一些比较明亮或者是比较暗的这个地方。在这些地方来讲的话，理论上应该是对画质上面应该是不会有一些影响的。那我们在这个明亮的环境里面，再把夜视把它关闭。好，那现在是夜视的关闭的状态。那我们现在马上就到一个比较暗的一个环境，来看一下它实际录影的状况。我们现在把光源这个部分的话，来做一些光源的来源做一些关闭的动作。好，目前应该算是属于肉眼上面来讲比较没有办法看清这个目标物的状态。那我们现在把夜视开启。好，现在夜视已经被启动了。那我们到时候可以看一下这个对距离目标物大概有2公尺左右的距离，画面是否清晰？再把它拉到近一点的距离，是不是可以清楚的看到这些字迹？那现在我们再渐渐的把光源慢慢打开一下，对这样子夜视的一个效果，是不是会有一些影响？然后再把夜视关闭。那实际上会比较暗的地方是在完全是没有光源的状态，没有光源的状态，其实这个很难录得到一些清晰的影像。那所以说我们需要一些夜视的一个辅助。那辅助的一个效果的话，我们待会来实际来看一下。来，我们接下来再到一些比较明亮的这些地方。好，这样子就是我们实拍的整个的画面的影片。